众所周知啊，俄罗斯的总统普京有着一颗年轻的心，是，甚至在胆量上远远超过一般的年轻人。嗯，什么养老虎啊、开飞机啊、玩赛车呀、啊，对吧？这个通通不在话下。对，最近呢，普京就再次突破自己了，乘坐了一艘小型潜水艇，深入83米的海底，去探索拜占庭时期沉没的商船残骸。这事儿呢，发生在2天前，8月18号，普京当天身着一身米色套装，乘坐一艘3人座的小型潜水器，潜入濒临克里米亚半岛的黑海海底。您说啊，潜水器长得像个大灯泡一样，看起来还挺萌的。那这一次呢，这个普京下潜的目的主要是探宝，探索一艘可以追溯到拜占庭时期沉没的商船。像肥皂泡更好吧？今年年初呢，俄罗斯潜水员呢在海底发现了这艘商船的残骸，同时被发现呢还发现了一堆公元10世纪的陶器。我估计在当年啊，这艘船十有八九就是运输民用货物的，因为在黑海北部很少出现类似的商船，所以很有研究价值。而且我觉得这个应该也是吸引普京亲自下潜的原因所在。这个就算难得一见，我还是替普京啊捏把汗的。你想，那是80多米的海底啊，就普京再硬汉，那也是60多岁的人了，这安全能保证吗？总统潜水，俄罗斯相关部门肯定是得做好万无一失的准备。首先哈，就是普京乘坐的这萌萌的大灯泡啊、大水泡，反正就是最新型的潜水深水的潜水器了。就你甭看它体积小，但是造价很高，价值250万欧元呢。其次，普京是有潜水经验的，早在2009年，他就曾乘坐潜水器深入到贝加尔湖的湖面以下，大概是1400米的地方。所以你想，有了1400米的经历了，83米就没有什么可怕的了。是呢。前天普京顺利下水，并且成功的下潜80米，在水下停留了45分钟。不仅如此呢，难掩兴奋的普京还在海底用无线电给总理梅德韦杰夫呢打了一电话。太遗憾了，哥们儿，咱们俩一起来就好了。我跟您说啊，就这艘船绝对能显现出咱们俄罗斯的深厚的历史根基。机会有的是嘛，下回可以一起去。是啊，所以今天说天下的抽奖密码呢也出来了，4个大字：水下探险。赶快拿起手机扫描二维码，丹东大绿树景区的门票和住宿就等着你了。扫这里哈，扫这里，看这里，看这里，看这里。说。